Hello， 大家好。其实今天更新是从专业人士的角度来给你推荐一些在买猫的时候一些基本审美的标准。你们最关心的两点我知道，一个是头部的表现，另一个就是花色的表现。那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就是大家比较关注的骨骼里的头板这一块，头板应该怎么看。我们家头板比较好的就是吃盐，就很多人来问我吃盐，但是我在这里说一下啊，吃盐不卖，吃盐真的不卖，千万别再问我吃盐多少钱了。甚至还在睡觉就被我捞起来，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赤焰的鼻梁它是更加直一点的，然后它的正面赤焰的头是相对更好一些的，就是英气感更重一些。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赤焰的对比度是很强的，它整体的这个底色是更白，花圈更黑，然后花圈里面的色素也是显现的更红，而且赤焰比较难得的是绿色的眼睛，其实这个不是品相啊。赤焰，大家看啊，头，看到没？鼻梁趋于直，正面的嘴更方，这里更方一些，嘴巴。然后片耳就是朝向，耳朵的朝向是向前的，耳朵朝向向前，而不是说直立的。但是赤焰的弱点就在于它的耳朵。我选择它的原因有两点，一点是色素，就是整体的花色带来的一个感觉，另一点就是它的鼻梁，它的鼻梁是更直的。但是赤焰有一个弱势，就是它的耳朵，它的耳朵的朝向不是很好，不是很完美。比较专业的人应该能看出来，它的朝向更加相对平行一些，但我们追求的是耳朵是这样 V 字形的朝向，两向的朝向。然后呢，赤焰还有一个缺点就是耳朵有点尖，但是耳朵在我们家比较好的就是丢丢，丢丢的耳朵是小而圆的那种耳朵，而且朝向蛮不错的，所以我不知道我到什么时候，可能3年4年之后，我可以把赤焰的优势沉淀下来，把丢丢的优势沉淀下来，然后可能会赤焰和丢丢同时在闪电或者说在哪一只母猫的身上去做一个粘合。这一次的视频就到这吧，然后下一次我想要给大家说的是一些养护，看我有这么多的药品，我想要给大家聊一下你家庭常备的一些药是什么，然后孟加拉豹猫它经常会遇到的一些问题是什么，你有一些药可以对症去储备，你就不需要老是去医院被医生骗，而且应激反应对猫来说也是一种伤害。 OK， 那这期视频就到这了，如果喜欢的话或者想看什么可以关注收藏评论转发，然后呢给我留言给我私信，有什么问题都可以问我，我看到的情况下有一定会一一回复的。似乎我们拍完了，嘿，似乎，两个尾巴都是啥呀？啥呀？这个家是废了，这个家是废了，是废了。